送人东游，温庭筠。荒树落黄叶，浩然离故关。高峰汉阳渡，初日影门山。江上几人在，天涯孤照还。何当重相见，樽酒未离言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荒弃的营垒上黄叶纷纷飘落，你心怀好奇告别了古塞险关。汉阳渡水急风高，影门山朝阳之下景象万千。江东亲友有几人正望眼欲穿，等候着你的孤舟从天涯回还。什么时候我们才能再次相见，举杯畅饮，以抚慰离人的愁颜。再读一遍，送人东游。荒树落黄叶，浩然离故关。高峰汉阳渡，初日影门山。江上几人在，天涯孤照还。何当重相见，樽酒未离言。